林是什么？是很多树的地方，还是吸取芬多精的去处？在我体验过这段旅程之后，有了不一样的答案。走进森林，先闭上眼睛，静静聆听。我听见了树叶的摆动，溪水的绵长，还有鸟儿的窃窃私语。当我睁开眼，想仔细寻找，映入眼帘已深深触动着我。一花一世界，原来森林是如此蕴含生命力。放慢脚步，观察入微，就能发现森林美丽的那一面。鸟儿有了森林的保护，与我保持着安全距离，安心的在这里孕育成长，一代又一代。如果想象自己是一只鸟，会如何在这片森林里找到属于我的那片天空呢？森林给予甜甜的花蜜，吸引着蜜蜂采蜜授粉，成为它最佳的伙伴。而现在，我也像只蜜蜂一样，被它深深的吸引。与森林共生，种植的农作物是使用友善农法，自然与健康饮食，我猜只有森林的动物最知道。而我在这趟旅程中，学习到借由美食创作向森林致敬。对你而言，森林是什么？我想，可能要真实去体会、感受，才会找到属于自己的答案。